各位贵宾、各位师长以及影音平台上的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莅临今天的文献讲堂。我是主持人伯君，我是主持人韦德，大家好。今天的演讲主题是生活在 AI 的未来。好啦，伯君，我觉得我们这个开场其实我们是想制造一点神秘感，但是好像大家不是这么认为啊。我们在演讲开始之前，我就问你一个问题好了。你说，在你19岁的时候，你在做些什么？19岁？对啊，差不多是大一大二的时候吧。你真的想知道吗？我是蛮想知道的啦。搞不好台下有些小学妹也想知道你的私生活。好，那我要说咯。吃饱吃，睡饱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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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吃饱吃，吃饱吃。你怎么不阻止我？因为我看你讲了一部还蛮有意思的。大家先给伯君一个掌声好不好？再来，其实大家对你的私生活其实不怎么感兴趣。好啦，我跟你说，我们今天的来宾黄颖如老师，他在19岁的时候在大学参加话剧社，已经蝉联了全文件会全国戏剧比赛剧场设计的冠军。哦，剧场设计冠军呢？哦，我觉得你这个表现是什么意思？不是，不好意思，我跟这个讲就是比较不认识。好了，没关系，我不怪你，因为我相信台下有些同学观众可能对这奖项其实不太了解。那我讲一个你绝对知道的。绝对知道。你不知道那真的是这样子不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你说。好，我说，他因为这些辉煌的记录之后，他被金马奖典礼的主办单位受邀场景设计，金马奖场景设计，哇！等一下，厉害吧？我知道一个，他还曾经担任过 Michael Jackson 演唱会的艺术指导。哇、哦！你还像我这种反应才是哦，还真的有惊讶到。好了，看来我们今天的来宾是一个狠角色。接下来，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陈文茜陈老师以及黄颖如黄老师。谢谢各位，还谢谢两位同学你们卖力的演出。他问他说：“你大一学在做什么？”我以为他会说：“我大一学都在减肥，至今尚未结束。”这样子 ，Hello， 你好哈。那我们现场先给黄颖如掌声，各位谢谢。大家好。这个一样的灯节你到底播了没？灯节刚才播过了没？就还没播。OK, let's have the lighting show. 这个 lighting show 呢，是它结合美术设计 AI 最后所做出来的，但是全世界现在最厉害的 lighting show, 对不对？好，我想一定很想看的今年。OK。In the French city of Lyon, dark winter nights have just become much brighter. For 4 evenings, the Fête de Lumière is lighting up the city centre. Over 50 light installations bathe buildings, streets, squares and parks in a warm glow. It's very pretty. The lights make things look nice.And new works like this help you discover new artists. It's really beautiful, like, and it's really impressive to like the whole city is lit up for the festival. It takes me back to my childhood, the lights, scenography, and all of the music and ambience.Many of the installations don't just look nice, they also tell stories. On these facades, everything revolves around France's most famous hand puppet, Guignon. He was created by a silk weaver here in Lyon in the early 19th century.
Belgian Carole Pouanel and her artists collective from Portugal turned Guignol into an illuminated figure for their project. He's a symbol, a bit like the Eiffel Tower in Paris. The people who are going to visit Lyon are going to the Little Guignol Museum and see a bit of puppet theatre. C'est une marionnette qui est devenue un symbole. He's a marionette who has become a symbol, which goes way beyond Lyon. So when they asked us to work on this marionnette, we said, wow, that's a big responsibility. C'est dit oui, bon, c'est quand même un certain poids. The animation artists from Okubo always try to create a connection to the places where they work and with the people who live there. For their puppet theatre projection, they shot footage with school children at Lyon's Puppet Museum. In the film, the children who go to see the puppet theatre have themselves become marionettes. They exchange their heads and their bodies with the marionettes. So the children have to be dressed and made up like the marionettes. The Fête de Lumière has a long tradition in Lyon. It started out as a religious festival. In the 17th century, the people of Lyon prayed to the Virgin Mary to protect them from the plague. And because the city was spared, Lyon citizens gave thanks to her each December, a tradition that continues to this day. On December 8th, people in Lyon usually put candles by their windows to honor the Virgin Mary. They brought a different kind of light to Lyon, the Lumière brothers. With their cinematograph, they created the motion picture film camera in the 1890s. The Musée du Confluence is devoting a show to them this year. And this attraction at the Light Festival is also bringing cinematic history back to Lyon. On the walls of buildings at the Place des Terreaux, artist Nathaniel Picot lets her daughter dive into famous films as an animated character. I've been drawn to the cinema ever since I was very young. My father repaired 35mm film projectors, and I saw between 200 and 300 films between the ages of 8 and 10. So movies have always enriched my life. The light shows can be seen all over Lyon. At the post office, two sisters stumble into the world of a video game. The city's Roman amphitheater, there's a projection of a magical flying horse. And this illuminated flower garden is an oasis of calm in the heart of the city center. This is the third showing for Carole Pouanel's puppet theater. She wants to see how it's received. People are reacting exactly the way we hoped they would, because the puppet theatre is a theatre in which there are a lot of oohs and ahs and children calling out things. And I've already seen people in the crowds who are just as surprised and astonished. A festival of light and a wealth of history. 2 million people are expected to marvel at this mixture of tradition and modern light art. 好，谢谢，谢谢各位。 后面几位设计学员的同学来了，请坐。一如，来，一如，你先告诉我们大家下面有很多人哈，他可能就看到这些动画啊，那么一首，刚才我们有很多是资讯传播系，那这是亚大的一个观念，就是他希望他们把资讯工程跟传播结合起来，那所以这里头也有一些影视，然后的创作。 但是也有资讯工程，可是很自然，大一的时候每一个人都要必修城市设计的课程。到了大二，如果他进来，他觉得他对传播有兴趣的，他可能就不要修城市设计了，就不上了。然后慢慢的，他就一直往影视去发展。那刚才我就跟后面一个同学说，你不可以做跟我的年龄一样的行业，因为在你的年纪里头不会有这样的一个行业的哈。 那我就告诉他说，比如说我在爱奇艺有一个视频节目，我们付给那个制作人的费用，制作人是一个非常资深的，是全世界第一个发邓小平病逝新闻的权威记者，好，
所以他的程度是非常好。他当过台湾好几家电视台，中国大陆新闻中心的主任，也当到副总监。他来做爱奇艺的那个视频的制作人。可是这个节目付给他的制作费，比付给那个做线性剪接，也就是他会骑马的电脑的线性剪接，然后把那个线性剪接做一些特效，然后懂一些资讯工程的运作，然后因此把这个节目做成像比如说 Al Gore 不愿意的真相啦，或者 Hollywood 或某些东西，或是做一些特效啊，我们付给那个制作人懂 content 的人的钱差不多只有做线性剪接的三分之二，有的时候只有二分之一。好，所以我就要告诉大家说，因为这方面的人才现在太欠缺了，所以只要是这个领域里的，它的市场价格就是这么高，高到它可以可能一个月的收入，我知道在台湾的话，可能它一个月这种类型的线性剪接很厉害的，比如说它如果会做这种光雕的资讯工程的，他可能一个月的薪水是十几万嘛，对不对？好，那这个 project 的钱也是很大的钱。那如果说他是在中国大陆的话，他可能一个月的薪水可能是六万到七万人民币，好，对不对？是不是这样？所以你刚刚看到 Leon， 我们看到有几个很大的花。那那个花呢？以前我们现在都还是元宵节的时候灯会的时候，就是每次我看到就会觉得说。哎，可不可以不要再搞？今年是狗哈，你想狗糊成一个架起来的一只狗，这塞西别夸你这样哈，还不如把我家的狗借给他，史特老师这样投影一下这样子啊，投影在台中市的那个市政中心，你看那个玻璃大楼，如果投影一下我家的狗，这样拍一整排，像阅兵仪式一样，是不是可爱很多哈？但光是投影之后，他还做了很多动画，然后这个动画是可以投在比如说台中歌剧院啦，投影在很多地方，包括亚洲大学很多地点。台北市有一年的灯会做了这个创举，他们没有愿意做这个传统的，可是你知道台湾是一个很保守的一个官方文化，所以那一年呢，他们说你如果没有这个东西会被人家说你破坏传统，所以呢就变成那个时候台北市的民政局还是办了传统的灯会，就在台北市政府前面的广场，如果我没有记错那一年是2009年，然后呢2009年同一时间，他们在 Akibo， 你知道 Akibo 吗？哈，就是很有名的以前的唱片公司的一个美术，他在嘉资讯公园做类似的光雕，但是没有做这么厉害了哈，因为技术上没有这么好。结果那次很明显呢，就是大家要看光雕的人，比要看对面那个一个一个灯笼灯会的人，大概多了三倍，好，就多了三倍哈。那所以因为我们现场有很多学设计的人，今天我们就说生活在 AI 里，我想他们很多学设计的或者学视频的人会很想知道，像刚才这里头他牵涉到的技术，以及你作为一个会有能力把技术创造出来的人，你先告诉我们他牵涉的是什么好吗？刚刚看到了有几件事情哈，第一件事情我们讲最基本的一个是 content 设计，然后再来就是美术的设计，接下来在技术层面的有用到 mapping 的技术，所谓 mapping 的技术就是透过投影机，然后对着立体的物件，你可以是建筑物，可能是桌上一个花瓶，可能是一个身体，去做及时的立体的一个修正。我不知道文倩姐还记不记得台湾第一次做 mapping 是我们做的，就是2006年那次投中正纪念堂把 LV 投上去，对，那是很久以前的事情。那它透牵扯到一些很多，包括光学的基本常识、灯光的基本常识，还有包括物理还有机械。当时我们的机器的部分是跟澳洲调过来的机器，因为台湾当时没有这个机器。那当然后来那当时是用 slide 的方式，这么大的一个幻灯底片去做的。后来我们在2009年第一次在亚洲第一次做动态的光雕秀，是在华山艺文特区做 Johnny Walker 的绿牌，后来 Akibo 他们就做了那个灯节的。那这个是刚刚提到光雕的部分，
也就是它必须结合了动画，结合了这些。但是刚刚还有看到其他立体的装置，它牵扯到自动控制，然后人机互动、写程式，然后还有人机互动、写程式、机械的一些跟程式之间的一些媒合这件事情，其实有非常多不同的领域必须要串联。那你怎么克服？就是你自己懂资讯工程吗？我自己是一个电脑白痴，彻彻底底的电脑白痴。跟文倩姐结缘的时候是在华博梦想馆的时候认识，但是我却是一个电脑白痴。当时华博梦想馆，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那是2010年，每天都要排队4个小时，就是这小子做，你给他掌声，厉不厉害？这样子，我说全台湾的、全世界所有的人来看，就一个小小间，然后全部都是要看他的华博梦想馆。另外是要看吉米啦，吉米已经不敢来了，就是吉米的吉打错了。吉米有一个剧场，就他们刚开始也不看好剧场，就给他一个好小的空间，每天也是挤爆了人呐、啊。那但是华博后来证明就是很成功，然后他们有时候给的很大的馆反而普通。但是你的梦想馆其实就用了很多 AI 技术嘛，对不对？其实我们在讲梦想馆，它是很多的互动技术，是我们必须讲说它是 AI 比较前期的部分。AI 很重要，就是透过收集资料，分析这些资料，累积这些资料，起一些变化。那当时在梦想馆的时候是有做透过互动的记录去做分析，所以每个人可以开出不同的花，每个观众可以，它算是一个 AI 的一个实验场。我这样讲可能比较单纯。我还记得那是另外一个人做的嘛，就是对，那天工开物做的，对。天工开物做的就是林慧修做的嘛，好，慧修做哈。啊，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说，你只要看那个荧幕，你深呼吸，那个树就会长起来。林俊廷做的。那是林俊廷做的，所以就是你们三个人各完成了那个梦想馆啊。那今天黄玉如是特别想来跟我们谈一个东西，其实他是本身是电脑白痴，可是他现在一定要跟学资讯工程、人工智慧、机械这些领域的人合作。那跨领域的合作里头，他会怎么告诉你们现在还在学的学生？其实如果有机会，我问你，如果有机会现在让你重新到学校里头学一点起码的程式设计，可是你本身并不需要是最会写的人，可是你知道这个程式设计怎么回事，他会对你的创意更有帮助。哦，那当然了，因为其实我自己就等于说可以先 try 一个 model 出来，然后再去做深化。那我觉得 try model 这件事情还是蛮重要，但是现在必须仰赖很多的同事一起来完成这件事情。而他们做出来的 model 可能不是你原来想要的，对，原来设定，然后可能要再花很多时间做修正这样子。对，今天怡如也帮我们准备了一个 PowerPoint 嘛，对不对？好，那您开始讲。好。那原本想先放一下我们大概在做什么，我想说先播一段影片哈。那这个是放当时2013年我们帮故宫做的乾隆朝展览。来，故宫这个，对，乾隆，中国清朝民主。好，那放这一段影片的原因是因为我相信很多人可能对我不太认识，可以播音乐没关系，我就边说明。对，那待会可以看到，比如说因为有很多人可能不晓得梦想馆，因为很年轻这样子。对，那当时我们是透过受到故宫的委托，要将乾隆的文物去做成一种互动的一个新媒体的一个展览。所以我们透过了手机跟机器人的互动，甚至最传统的摄影展，那当时文倩姐没有办法参加，然后透过每个人的人脸，我们当时就建立了人脸即时建出三维，那建出三维之后贴到我们的动画模型上面，成为一个立体的动画人物，所以每个人都可以变进去看从春草图里面。那这时候通过透明，这陆荣志老师他画他自己。
他当时叫我去参加，我怕他把我的脸拿去做那个宫女，所以就拒绝了他。好，那这也是我们当时独门开发的，就是今天比如说文静姐穿的是白底黑长裤，上面有很多颜色的花纹，那我们在花瓶上面就可以吸取这些颜色，整个 reflect 在这个花瓶上，变成属于文静姐独一无二的花瓶。对，这个帝王在六楼。这个是直贡图，然后直贡图是当时乾隆皇帝。这个是乾隆最爱盖印章，然后我们让观众自己去拼组自己的，用印章的互动模式去重组十二月运图，然后就跟乾隆一样给你们的评价。那这是刚刚提到的，就是透过颜色及时截取的一个技术，好，分析你身上的颜色，创造出你自己的花瓶。这个就是整个做脸部及时截取，然后及时建成三维的状态，所以它不是平面贴，不是 app 的那种。街舞在干嘛？他透过他的跳舞这件事情跟这个玉熊互动，他可以创造出新的材质的拼贴。那因为乾隆很爱去做异材质的交换，去创作他的一个新纹路。那我们把这个概念应用在这个互动。所以这些衣服是什么？是你把当时乾隆的色彩变成现代的？把乾隆的几个花瓶，然后喂，都有声音。把乾隆的几个花瓶，然后请服装设计师陈少燕，在英国一个很有名的服装设计师，重新创造出来。陈少燕就是那个每一次都做很怪衣服，也搞得很奇怪。然后他就是曾经帮李佑做衣服，对，我记得。然后当时也是请了88位台湾有故事的人带着他的自己的收藏，好像有阿信，对，没有阿信，有陈绮贞，有陈绮贞哈。你说叫他们来做什么收藏？每个人带着自己的收藏，然后去讲述他自己跟这个收藏之间的故事。嗯，对，你可能麦克风不能跑掉。对，因为现在不是乾隆时期的，你还是得对着麦克风哈。所以这个是你要给我们介绍的 Impossible Possibilities。这个是我们公司的对外的一个我们自己的一个小 slogan。来，我们看下一页。我们这个团队是2004年成立的，然后我们的组成有建筑、室内设计、城市设计、动画。等等等等，然后像我是舞台设计，也有灯光设计、多媒体，然后我们公司也有剧本创作的同事。对，然后我们公司叫光柱大房，英文名字叫 Big Bright Room。那什么叫 Big Bright Room 呢？我们是希望我们每天都有 Big Idea， 我们看事情都用 Bright Side 去看，然后我们对观众与对同事。是像 roommate 一样亲近，主要核心有我，我是农业经济系毕业，然后农业经济啊，对，我是啊，你跟李登辉是学弟啊，我是他学弟，我是台大农经系，哦，能去做总统啊，你今晚做光柱大房，听起来袂歹好，继续。好，然后因缘际会，然后就踏上了这一行。那如果待会有时间，我们再聊这些事情。那我们同时也有剧本创作的，那也得过跟入围过金钟奖，然后金马奖的剧本创作。那王天虹一直以来都是我们长期配合的灯光设计跟技术指导，
然后也是在国际上也得过非常多灯光设计奖。好，今天我们想聊的主题是生活在 AI 的未来。那我们现在还没到完成 AI 的世界，我们先来谈谈现在这个当下。我要讲一个很老掉牙的主题，叫认识自我。但是我的认识自我不是一个想谈的事情，不是一个哇心理上的心理辅导上面的同学彼此勉励的，或是一种心灵鸡汤文。我要谈一个是一个很务实的认识自我。Google 很重要，他很想知道什么哪些事情呢？当我们在使用 Google 的时候，他想要知道我们在哪里，我们资讯的选择是什么，我们在某个资讯停留时间有多长，甚至我们消费的流向是什么。我们怎么认识自我？请开始记录自己的行为，并且分析它。如果Google 都这么认识你了，我们自己都没有认识自己，这怎么可以？接下来我要来谈一个钱这件事情。我相信这个是现在在学学生面对未来出社会这件事情最该关切的部分。那我们来回到一些最简单的一个钱这件事情的关系。自我财富它从哪里来？它从收入来。我们的收入是从哪里来？是从社会的需求过来。我要消费，我消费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我自我有一个需求。我提这件事情是因为我们常把很多情绪放在我们在很多的公共议题上面，我想把这个模式最简单的呈现出来。来，我们继续看下去。好，所以我们有了社会需求，我们才会有收入。我们有了自我需求，我们才会有支出。那我们要了解我们自己的自我需求。第一件事情，我们要知道什么叫做真实的需求，食衣住行啊，然后很基本的生活开销这些。我们要知道我们的心理需求，友情、亲情、爱情，甚至旅行。但是我们要去了解一个叫做伪需求。我要来谈恐惧这件事情。好，恐惧的来源之一是社会的价值。我很恐惧，哇！我现在在学，我哪有1000万去买房？你要了解，渐渐了解一件事情，听听别人讲，租屋比买房的成本低。如果未来大家继续把钱投在买房子身上，不好意思，你就在扼杀未来创业者的空间。第二件事情，买车好摇摆哦，我好想买台车哦，我希望我从一个摩托车族变成一个买车族，自己拥有车的族。但是你要去算一下，你坐计程车是比买车的成本还要低的。第三件事情，我恐惧的来源很重要，是来自于同侪。好，那我想我们自己不会拿自己去跟英女皇去比较，因为她离我们太远。但是我们常常会跟同侪比较，因为我们有太多参考点可以互相做比较。但是要搞清楚这件事情，我是不是来自于一个嫉妒的一个心态。第四点，也就是我们常常最近整个社会氛围一直在谈的这件事情，就是我们有被剥削的恐惧。我们要清楚的了解，被剥削的恐惧是给很多政治人物机会。公平正义其实是流动的，并没有标准。我们要找到我们自己对公平正义的理解。我们还有一种对未来不确定性的一种恐惧，比如说像 AI。听说 AI 会取代大部分的工作。
但是 AI 是一个不可挡的潮流，我们必须要学习跟 AI 对话。好，那我先来谈谈我最近在做的一个我针对恐惧的一个实验。那我是用自己的肉体去做实验。那好，我先讲一个数据，因为我看到很多人打哈欠，听到这个数据可能大家会比较振奋一点。我今年九月开始做减肥，然后原本87.8公斤，三个多月后的今天，我今天87.4还5，对，然后我大概瘦了20点多公斤，然后文倩姐说：“怡如，你怎么今天看起来好憔悴？”因为我瘦了，对，好。不，67点多了，我说错了，对，67点多。好，那我现在，那这为什么会这样子？为什么要做减肥这个决定？我相信现在好多人都醒来了，对，然后不管看起来有没有一点福态，都醒来了，对。那我他们是因为发现你数学错，所以高兴的醒来了。好。那其实今年初的时候我身体开始有一些，因为我妈妈那一边有糖尿病的一个病史，所以我自己一直在严重怀疑我自己会不会未来，因为我今年已经44岁了，我有没有可能得到糖尿病，身体起疹子啊，然后吃多喝多尿多啊等等症状都一直出现。于是九月我就决定这次来正式减肥试试看。那我就选择了我先讲，我讲的东西是没有医学根据的，我就是说我先试着我不要吃淀粉看看，然后我对我自己的食量做总量的管制。我过去压力很大，我天天需要喝酒，每天要喝半瓶威士忌到一瓶威士忌。那我现在把威士忌当嘴巴里面的香水沾一下味道，沾一下味道。于是我每天去记录体重，我每天早上起床第一件事情就把自己衣服都脱光光，然后站在体重机上量体重。我记录上我前一天做什么运动，我从那一天开始我就在想我要做什么运动，因为我真的很没有时间，所以我决定做捷运。那做捷运，因为我以前都是坐计程车上班，然后我决定用坐捷运，坐捷运坐到哪里？因为我坐台北市新北市的新店，然后我坐车到公馆，下车之后我走路到安和路那一带我们公司，然后下班之后反方向走回来。这件事情这样子好像一天可以走大概将近11000步到12000步左右。我每天记录下我的运动，我也记录下我每一餐吃什么东西。逐渐的，我在看待这些记录的当中，我获得很多满足。哇，今天要掉200克，啊，今天掉400克，哦，有时候也会不太开心。前一天跟朋友聚餐，然后免不了的聚餐，然后哦又多了400克，哦，后来又出国，然后每天都必须要跟客户吃饭。然后哇，一回来胖了2公斤，就在这三个多月里面，每天面对的这些数字，不管看得开心或是不或是觉得有点紧张这样子。然后后来发现渐渐瘦下来了，我好多旧衣服可以穿，我去修衣服。然后发现很多时候我的衣服竟然都很久以前10几年前20几年前的衣服都可以穿了，然后我很开心。我今天瘦到这个状态，我那个已经是我大学时代的体重。好，那我要讲的是什么？我要讲的是透过分析，让资料有意义，也就是刚刚讲的，我希望说大家都可以开始记录自己的生活，需要有跨界综合性的向度。比如说以减肥为例，它跟医学绝对有关，它跟营养学有关，它跟运动，它跟心理学，它跟美学有关。
哦，因为我在座的很多是资讯科系跟设计科系的。那当苹果出现之后，大家都在谈一件事情，是科技跟设计或美学这件事情如何结合，也就是城市设计师、软体设计师、硬体设计师，你要有美学的看法。设计师，传统的美学的设计师，你要有硬体的思维这件事情。但是我觉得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一个维度，就是要有社会学、哲学、经济学，甚至经济史。我举一个例子来讲，因为我在观察我每天的数据，我开始不吃淀粉。从不吃淀粉当中，我发现了一件事情，我发现淀粉是一个从，毕竟我以前是农业经济系，就是从渔猎时代到农业时代，然后大规模的透过种植淀粉这件事情来让人获得饱足感。因为历史上发现所有战争的发现多多少少都是几乎都是跟粮食是有关的这件事情，所以从这件事情，从数据的分析当中，从这个单纯的数据当中，我们要去学会分析这些数据背后它有没有在讲什么故事。好，所以我们就不讲大，我们先请各位同学开始记录自己的一个大数据，你要学会从不同的向度来做分析。接下来知道很重要，知道的话你就能去用，我必须要从理性的观点来看这件事情，还是我要用感性的情绪去看这件事情。接下来很重要，就去往思考如何去解决这个问题这件事情。跳掉了，对。好，接下来我们来谈时间。爽，为什么讲爽这个字？抢到便宜机票好爽，抢到限量的Jordan 好爽。哇，我今天比价，网络比价比到最低的价钱，我很爽。令我不爽的政策被推翻掉，被翻转，很爽。我想跟大家聊的一件事情是，每个人的时间资产都是一样。那记录自己生活中时间的分配。我们先讲，我们不要用道德或是用什么进步的观点去思考，我们必须要用流水账去记录我们的时间分配。分析自己生活的事件、行为所花费的时间。接下来我们来谈到生活在 AI 的未来。我们先来谈第一段。从趋势来看，这是我个人的认知，我相信这个只是我一个个人的观点。我认为未来每个人都是一个事业体，都是一个独立的事业体。这大概也可以看到从一些趋势来看，也就是从网络的发展，社群网站的发展，每个人现在都开始在行销自己。我也发现就业的人口也逐渐往 freelance 靠。那我相信透过 AI 的发展，每个人会有更多的工具，形成自己是一个事业体。我们讲一下企业的形成跟存活的模式。那企业要怎么样形成，还有他怎么存活嘞？他有一个模式在，他想到或是做到一个有市场可以获利的产品或是服务，然后他开始组成团队，他形成共识，接下来开始来卖、销售、行销，他赚了钱，接下来他再开发新的产品跟服务。AI 是什么？AI 是面对单一主题，它可以透过人工智慧，它可以透过大量不断的学习，成为一个单一技能的一个高手。也就是它会针对某一个技能，下围棋，我就真的超会下围棋，我下的比任何一个人类都好。所以
请大家务必有一个思考，让 AI 成为自己团队的成员。我们过去的团队的成员都是人，都是看得到。接下来我们除了人以外，我们的团队成员会有 AI。 我们要学会几件事情，并且是执行。我们要学会，每个人都要学会哦，发展产品跟服务， whatever 什么样的产品，什么样的服务。我们要学会管理团队，包括你的伙伴，包括你的 AI。你要学习有行销的能力，你要有基础的财务管理的逻辑跟能力，最重要你要有观察、跨界还有想象力。 AI 取代不了人类的最重要的一个人类有一个优势，就是人类有跳跃性思考，是人类独特的能力。我们讲到右手边大家的左手边，大家左手边是一个传统的电风扇。 AI 可以干嘛？ AI 它可以让我现在就发展出这个传统的电风扇，但是我可以让我的电风扇制程更快，成本更低，我可以 reach 到最佳的消费族群。对，但是 AI 它没有办法做像各位的右手边，我要做一个无风扇的电风扇。这个是我们人类未来最重要我们要去完成的事情，就是我要完成我们很厉害的跳跃性思考， AI 永远做不到的东西。现在进行式当中的一个 AI， 它目前的发展的目标是什么？它跟机器人，我们跟机器怎么样合在一起，我们跟机器怎么共存。好，所以当AI 现在正在进行式的时候，我们该如何参与呢？第一件事情，观察身旁所有的事物，任何一个事物它有没有 AI 的可能。如果你想到某一点，感兴趣某一点，觉得它有解决很多社会问题的可能，那很有可能你的设计就可能会，或是你的创作就可能会影响到全世界。同时有一件事情，知道任何事情有 AI 的可能，同时也要知道有一些事情是永远没有办法那个AI 的事物。比如说像大家的这张图是Roll， 就是江正成老师的实物，一个美好的实物，有创造力的实物。比如说另外一边我们刚刚做完的展，董阳姿老师的展，然后他的书法线条带来我们心灵的撼动。那我们还有一件事情要观察，非常的细微观察生活的种种需求跟问题。有，我不太懂股票，但是我对这家公司非常感兴趣，叫 3M。 3M 我相信大家可能去过很多的卖场，然后看到 3M 有各式各样琳琅满目的新的创意，解决生活中所有的小问题。比如说这个很棒啊，那个可以承重的一个，即使可以拉掉的一个，即使可以拆掉之后不会脱胶的一个挂钩。请记得每天要告诉自己，除了记录之外，每天要记录一个你观察到的你可以解决的一个小创意，一定要把它记下来。因为有一件事情，找到机会你就要去尝试跟执行。比如说这个是大家最熟悉的，从一个校内联络的一个网站，一直演变到影响全世界的 Facebook。 好，还有一件事情我觉得是巨大的课题，也就是 focus。 这是那时候贾伯斯刚走，然后出了时报出了贾伯斯传，翻开第一页的照片，
那我看到他的注解是这样子哈，贾伯斯是个完美主义者，没几样家具是他看得上眼的，屋子于是变得空空如也。但是我看到这张照片，我是看到另外一件事情。我自己推测，贾伯斯是把自己的生活任何事情全部清空。我在思考一件事情，假设我是贾伯斯，我在思考一件事情，我有没有可能发明一个 device 满足空空如也的房子，我可以满足我生活上任何的需求。我觉得这次反而是这张照片给我们最大的启发，对我来讲。还有刚刚讲 focus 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能力，然后另外一件事情我觉得也是我们现在很需要培养的能力。很多人都问我说，黄怡如你怎么会有这么多灵感，每天做 有的没有的东西出来。我也笑笑，我就说其实我觉得，我也笑一笑，我也说那就是来了就做嘛，做了就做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有一个很核心的东西是学会安静跟听见。我相信这个是我们尤其在所有人都时时刻刻存在在网络的一个世界当中，时时刻刻存在网络世界需要学习的东西。请你试着每天关掉你的手机，散步半个小时。刚刚有提到我自己的减肥计划当中，我每天去执行，早上走40分钟，晚上也走40分钟。我觉得，我真的觉得给我非常大的触发。我后来观察我自己的一个肥胖的一个最大的原因是，其实是来自于对工作上面的焦虑。但是透过散步，我有更多的灵感，我去观察更多，我更可以细微的去观察更多的事物。请关掉手机，散散步。另外一件事情，朋友大家很容易约吃麻辣锅，那我很习惯，假日还有客户想要约我开会，我就说我们一起去爬个山。透过跟朋友聚会的时候，一起散散步，听听他在讲什么。记得，约定一下彼此两个人或是三个人，大家都把手机关掉，我们认认真真的去看彼此的脸，我们看彼此的动作。好，这件事情可能也是我想请教，因为文倩姐跟李安导演是好朋友。有一件事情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我们在 AI 进行当中，我们要学会什么？表达自我。那李安导演对我来讲有一个超级神秘事件。我看完少年拍的时候，第一次看完少年拍的时候，我心目中就推出一个模拟剧出来。第一件事情是李安导演当时在筹拍这个片子的时候，提着他的计划书，然后去敲一敲出资者的门，出资者欢迎他进来。然后李安导演，那个出资者就会问那个李安导演说，哎，导演好啊，你想这次想拍什么片啊，我们可以聊一聊这样子。然后李安导演就说，哦，我想拍一个少年在一个海洋上漂流的奇幻故事。哦，听起来很有趣哦，出资者这样讲。然后出资者下一句话一定会问一件事情，那你男主角会找谁啊？哦，我男主角可能找，预计可能要找印度的素人演员，啊，是个小孩吧？对。出资者就开始有点紧张了，哎，不好意思，那这样子女主角是谁？不好意思，没有女主角，只有一只老虎，是要用 3D 做的一个老虎。哦，李导演，你做了一个很大胆计划。导演，你大概会有多少预计要用多少预算来拍这部片？1亿美金，就大概相当于36亿台币。对。然后这部片就成了。为什么李安导演他可以透过一个
印度的素人演员，没有传统的卡斯组合，没有他可以拿到36亿去完成这一个作品。我觉得这一点我想请教，我不知道文倩姐有没有跟导演有聊过这件事情。那我觉得对我来讲这是一个超级神秘事件。那所以当然这部片我是非常非常喜欢甚至敬仰，我看了无数次这样，我觉得它真的是一个神片。但是我觉得我相信在我刚刚内心戏的推敲当中，李安导演是一个非常会表达自我的人。好，当我们每天记录下来我的小创意，我的生活，我要透过我去分析我的生活，去可不可以 reflect 到更多人的生活，去进入 AI 的一个开创的一个可能性，心中一定会冒出第一个问题。哎，我没有钱啊，我怎么去营造创造我自己的传奇嘞？我没有人啊，我怎么去创造一个另外一个车库传奇嘞？我跟很多很多的企业合作，很多成功的跨国的大企业合作，我发现他们有几个很大的问题。他们有资本，他们有人才，但是他们对跨部门跨领域有严重的障碍，这就是我们的机会。他们最大的问题其实就是对他们自己成功经验的单逆，这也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机会。好，我们以 Dyson 为例，80年代的时候，那时候 Dyson 先生，要使用吸尘器，他发现一件事情，那个吸尘器，每用一次，他就要换一次那个集成袋。那当时整个集成袋在美国的一个全球。美国的市场大概每年会有5亿，因为5亿美元的集成袋。戴森先生说，这是实在太麻烦了，于是戴森先生发明的不需要集成袋的气旋式真空吸尘器。当时他拿着他的企划书去跟这些大企业去谈说，我们要发展这些这个吸尘器，这样子我们不要让消费者受到要换集成袋的困扰。这些当然人就觉得你傻子，我每天靠这个在赚，公司靠这个在赚钱。戴森先生后来就自己贷款就自己干了。那这些曾经他被他找过，我相信这些公司一定呕死了，因为他们就因为这个的发明整个被淘汰掉。好，那我们生活在 AI 的未来，假设我们心里面去模拟，我觉得接下来我要回到更人这件事情来谈。我们人在 AI 的未来里面生活当中，肯定自己存在的，我自己的估量可能只有3件事情。第一件是娱乐，这是一个娱乐变成是一个跟吃饭一样的基本需求。第二件事情，创造。除了生育生殖的功能以外，人类肯定自己生命的延续的方法是创造。第三件事情，身心灵的成长的满足。好，那我来谈一谈，先做一个文字上的一个语义上面的一个释宜。小确幸，我觉得那个幸字可能是有点错误，其实是小 joy， 是一个乐才对吧？对，因为幸福是 happiness， 我觉得小确幸应该是小 joy 的意思。好，生活在一个 AI 的未来，我要勉励大家，也就是光柱大堂有一个很重要的精神 bright side， 也是未来你们存活在 AI 世界里面最重要的生命的一个契机，就是追求让自己跟他人的幸福的方法。你要让自己跟别人一起 enjoy every moment，
你要让大家可以累积你的 joy， 每个人让每个人透过回忆去产生 happiness 幸福感这件事情。 AI 非常造成有可能会造成另外一个世界，就是 together lonely， 我们好像跟全世界结合在一起，但是我们还是会感到 lonely。 开心是什么？因为我相信我们也算是一种同行，我也是做完乾隆朝，结果湖南卫视就找我过去帮他们做很多电视节目的美术总监，还有节目一些环节的一些顾问。然后那时候我有做《我是歌手》，做完之后我就回来了嘛，然后每天就在追《我是歌手》，每天就看着接下来下一季又要开始播了，对，那请大家准时收看。然后我就做《我是歌手》，然后后来就每一集就追，哇，有这么庞大的一个乐团去支撑每个乐手的一个表演，真是太精彩。里面有开心的歌，有难过的歌，但是在这个过程，在听的过程当中，我获得无比的满足跟开心。那时候我还记得是一个过年前的晚上，我在思考为什么我会受到这件事情，不管是悲歌或快歌，我都会觉得很开心这件事情。那开心到底是什么？我突然想通了，开心就是打开自己的心房。我就赶紧打电话去跟那个制片人讲，然后他就跟我讲说，哦，很开心受到这个分享，对，打开自己的心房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我们在工作的过程中，我们常常会发现很多人会用很多僵化的教条在闭锁自己的可能性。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在面对 AI 这件事情最重要的一个心理态度，我们要有像孩子般纯真的一个好奇心。还有一个重点，我们要有做傻事的勇气。刚刚大家第一次应该知道我是学农业经济的。我高中有一个愿望，就是我上大学可以做一个舞台设计，一个灯光设计就可以了。然后19岁，也就大一下的时候，那时候我什么技能都不会，那时候刚好话剧社，台大话剧社有一个灯光设计的缺，我就说我自愿做这一出戏的舞台灯光设计。要有做傻事的勇气，如果我当时没有傻傻的硬说我要做这件事情，我可能今天没有机会可以坐在这边跟大家聊天。还有另外一件很傻的事情，刚刚在车上我还跟我同事在讲，也就是那时候快退伍的时候，接到一通电话，然后有一个剧场导演拿到100万辅导金的一个，拿到一个100万辅导金的一个短片的一个基金，然后他就说，黄一如，你要不要做美术设计啊？我说好啊，我没有做过，我没有做过电影美术，但是我很想试试看。他说，但是我们预算很低哦。我说，导演不要担心，大家应该很难想象，我当时的预算只有20000块新台币，要做电影的美术跟灯光。我最后我只花了17000块台币，我还退还给导演3000块。我说剧组大家可以拼，还要多一点预算才能用。没多久之后，我接到通知，那时候我正要飞去伦敦。念我的硕士学位，接到新闻局的通知说，黄先生可能请你几月几号，然后到威尼斯一趟，你们的以前那一部片子做的那一部片子进威尼斯影展，然后入围威尼斯影展，然后我就去了。当然我回圣马丁的时候耀武扬威，因为毕竟我才是一个学生，然后就进威尼斯影展。当时我还记得，
那一次是我参加过最大的一次记者会，有400多个 全球媒体。当时我也看到布莱德比特就坐在我附近。那这是一个当时19岁，如果我很胆怯，我没有那个傻傻的勇气的我，我永远见识不到的事情。如果跟导演非常非常在意钱这件事情，我可能也没有机会飞去威尼斯。另外一件事情，我相信是要勉励大家的。我们刚看到戴森先生生，我们看到祖克伯的成功，我们看到贾伯斯这些例子。其实我觉得我要跟大家聊一件事情，是命运这件事情。潮起潮落是命运的常态，但是我们要有一个，我们要找到一些方式来面对命运的潮起跟潮落。讲得很简单，潮起的时候，命运好的，运气好的时候，你要义无反顾的冲，往前冲，有机会你就要把握。运不好的时候，千万不要沮丧，趁这个时间好好锻炼自己的身体，整理整理自己，然后学习新的事物，让你低潮的时候反而是变成你最重要的能量的来源，它是你最佳休息的时刻。好，那我今天的简单的分享就到这边这样子。对，可能不知道对大家来讲有没有很粗浅这样子。我没有想到玉如会讲这个，我以为他会告诉我们他用什么样的方式 by doing 做出了。他当时前面讲的很快，就是说他有一个创意，就是你穿了一个彩色的衣服，那这个是一个乾隆时代的花瓶，那花瓶上头当时的图案是那个时代，某些当时的工匠他们的美学画出来的，可是那个器皿真是最美的，往往不是那些色彩。除了釉色之外，大多数其实是那个器皿的形状。好，所以你可以把你的衣服弄上去，你会感觉 Wow, it's great 这样子， You belong to the emperor。 你可以像这个当年啊，就是你们可能并不知道，那个时候在雍正时代开始啊，康熙还比较没有那么在乎美学，雍正是一个很有美学观念的人。那乾隆本身呢是当然很尊崇的是他的祖父康熙，可是从雍正时代开始呢，雍正自己就是自己对于什么样的器皿，他的美学的观念，一般现在在故宫里头的专家都认为，在清朝时期啊，大概所有的皇帝里美感最好的反而是雍正哈。那乾隆呢，他就是开始花俏，石泉老人。他是有好奇心的人啊，那当然他绝对是个自恋狂，否则不会盖那么多章哈。时代有应该是严重。乾隆是什么星座？你当时？乾隆是属兔，我忘了他是什么星座哎。真的哈？对。那个是就是他到底是什么？我知道那个慈禧是天蝎座 ，Be careful 这样，所以他才会二十四岁。你想看24岁是什么年龄啊？就是林志玲现在是42岁。林志玲当模特儿刚出道的时候就24岁，那时候的慈禧她就搞了辛丑政变，就夺权了这样哈。所以 be careful 这个天蝎座的人，你这里有个天蝎座，应该有啊，不好意思举手这样 OK， 不是人人都是慈禧啊。昨天开始是摩羯座嘛，对不对 OK， 我觉得那个乾隆不是巨蟹座的，就是狮子座的。他的创意有点差，不太像水瓶座。一如是什么星座的？水瓶座。水瓶座哈，你看哈，对 ，OK。所以我本来以为，一如会来告诉我们说，当时，他去做，人人都是乾隆做这个潮，那个对故宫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突破，是当时呢那个院长的勇气，因为故宫从秦孝仪时代开始呢。它就有一个传统下来哈，那这个传统里头呢，就似乎就是它把库房保存得很好，把各种东西保存得很好，
可是对于任何很多比较新的东西，这些人会觉得这东西可能玷污了我的美学，会有这种抗拒啊。那周公兴呢，前院长他是一个非常 open-minded 的人，那后来接任他的冯文洙院长也是这种类型的人，他们就觉得应该让很多新的 animation 动画跟这些东西做一个结合哈。那可是 well 台北故宫现在很像一个大坟墓这样哈，那人们知道它有很多宝物，还是有很多观光客去看坟墓，可是似乎它是变成死掉了一个机构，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个发展。所以我本来很想，我现在考你，问你几个好玩的事，也给大家来一些脑力激荡，好不好？你们想想你的创意，你可不可以在 AI 时代里头变成一个重要的人？例如，假设今天有一个故宫的院长是我好了。那就可以没有限制嘛，你知道对不对？如果是我，他没有限制问题，只有你的创意好不好的问题。那故宫本身是一个宫殿式的建筑，它里头有各种不同的东西。我让你重新要给故宫一个意象，而且是从下面的阶梯一上去，从它这个门下面阶梯一上去到台阶，一直到进到里头，那个盖的重新，其实原来盖的很漂亮。是后来在改建之后用的都是很烂的建材，变成很难看哈。但是它总是有一个大厅嘛，对不对哈？就光讲这些，你会给予什么样的一个设计？我会试着是去用另外一个方法来解它，也就是。我会有可能会把那个阶梯的部分整个填平，变成是一个挑空的，让挑空的一个玻璃盒子，故宫好像漂浮在，让老故宫好像漂浮在一个玻璃盒子里面，然后也因为它的挑空，把原来的广场延伸起，把原来的阶梯覆盖成是一个巨大的展场跟广场。然后它就有可能有很多把故宫的藏品可以再出来展览，以及使用成各式各样创意的一个可能性。然后故宫的意象，它就好像在云端上，是在漂浮在一个云端上的一个老故宫那样子。我可能直觉的意象可能会这样去做，对。如果是我的话。我可能会偷用你的，听完你的创意，如果跟你一起都在你的什么工作室里头工作，我就会说，这个玻璃盒子让它漂浮 ，it's a great idea， 可是我需要白云嘛，对不对？所以我一定会投影很多白云在旁边，而且呢要风云变色，因为它本来就是权力中心，天天都在斗争。然后我不会把它那个阶梯拆掉，我会把那个阶梯，现在玻璃可以做得非常好哈，它还是走玻璃。然后你就知道权力就是要步步小心 ，OK？ 然后你可以在那个走的过程当中，那个玻璃下面是有透视的，那个玻璃下面透视可以透视下去呢，其实就是原来以前宫殿大臣跪在那里，然后中间就有一个皇帝坐在中间，然后前面都是朝拜的人，然后呢他很可能当天有的时候是下雨的，有的时候在 下指令的，有的是干什么，就是你可以有各种不同的皇帝跟他们之间大臣之间过去的各种关系，然后他可能可以变成一个历史剧的动画，然后今天演的是 episode 1， 今天跟你演出的叫辛丑政变，然后今天演的是 episode 2， 就是有一天慈禧很晚的走进来，所有的大臣都跪在那个地方跪了6个小时，所以让你知道说做官其实是一个非常可笑的事情。然后呢最后雨就下来了，然后那时候的蓝染呢因为是染不住的，所以就会雨水就充满满地，通通都是蓝色的，然后有一个大臣头抬起来，就最后一个状元，中国最后状元清朝叫做张謇，他就罢官不干了，然后慈禧就这样走走走进来。也可以演故宫，就是当时慈禧快死了，这是 Last Emperor 的片段吧，他快死了，旁边还在那蹲一只
憋，希望能够给他补元气，然后他快死断气的情况里头，叫别人先去把光绪毒死了，这样子，你不觉得这样子？你觉得怎么样？你再想创意。哇，真的是活跳跳。那我自己是觉得说，这个我觉得故宫其实有一件事情是它很重要的一个使命。刚刚其实提到我们要讲到 AI 这件事情。我觉得我们的很重要的是不要被意识形态所左右。我觉得很重要，我们要在往 AI 的这条路上，我们要跟欧美差异化，最重要的是我们要发展出我们独特的文化差异这件事情。我相信刚刚文健姐刚刚活跳跳的描述出这些东西，我相信是外国人觉得不可思议跟感兴趣的。怎么一个政权旁边有一个政权旁边会有一个在顿足的那个憋在那边这样子 ？Last part， 对，你可以这边就直接演一个电影啊哈。然后以台中的歌剧院，台中歌剧院你已经去过嘛哈？一栋枫雄的建筑，然后它做的很多像几个瓶子。我当时看这个瓶子，我并不觉得它只是极简，然后大多数的时候它都是做 LED 的灯光秀 ，which I disagree， 我觉得它是一个最好的投影的对象，你同意吗？哈，同意。那如果是你，你会投影什么？哇，我会投影从那些缝隙。其实一栋枫雄那时候好像从生动的一个概念过来的。也就是说，我会预计把这些东西打造成洞穴，然后会跑出不可思议的音乐，是看得见的音乐，对，可能。我可能，其实我们人类就是从山顶洞人爬出来的。对啊。所以大多数的人，至少我了，你很多人都觉得他需要在一个屋子里头，因为你需要一个东西的遮蔽，它其实是动物的本能。狗也是一样，狗最喜欢躲在桌子底下，因为它们也是洞穴的动物嘛，对不对哈？所以如果是我，我会投影几种洞穴里头的文字 ，such as 埃及金字塔的文字 ，such as 敦煌 ，such as 某些抓出来的书法，甚至你可以最后，哎，你不觉得像米芾的草书，它变成一个投影在那，它那个整个都比现在的光标漂亮，你同意吗？同意，哇，这，好，我同意。我觉得光雕这件事情一定要用透过别的方式去思考，因为目前我看到的所有光雕秀全部是，有点对国外的光雕秀做一个简单的 adoption 而已。对，那我觉得应该要有更具我们，从我们的生活当中长出来一些特殊的一些生活经验，不然你没有办法像李昂那样子变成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世界灯节的一个地标。李昂啊 ，OK， 比如说假设我们来投影皮影戏呢，很棒，对，皮影戏嘛，我觉得比如说皮影戏或者是用手，或是用手来做一些皮影戏都可以吧？是可以的。我觉得刚刚在看那个灯节的时候，我非常的我觉得法国人对我来讲最大的启发是他们对生活异常的敏感。像他们像在台湾，如果当你跟你的客户业主公部门去提说，哇，我希望在我那个光雕上面，然后去投影皮影戏或布袋戏，他就会第一件事情，他非常的。那叫什么？陈腔滥调的会去认为的，我这要营造的是科技感啊！我怎么会去投皮影戏？我怎么会去投布袋戏？哎，皮影是很大的科技啊，它是最古老的科技，还是透过那个光的感觉，让你以为在演戏，其实是就是两个东西动来动去啊。所以我一直都跟我同事讲，我说我一直很想跟徐丽玲、徐董建议一件事情，我觉得他对中产。阶级去做美学的教育跟推广这件事情，我觉得是很棒。但是我觉得全世界，台湾最需要被推广的两种人，第一个分配资源的人，他们需要被美学做推广跟教育；另外一个是小朋友，是我们未来的希望。小朋友是很重要的，因为其实我们现在你说在分配资源的那群人。他有的时候其实是知道这个东西是好的，
可是你刚提到，就是说我们现在在很多社会价值里头，很多人是有被剥削感，所以我现在注意到很多公部门的人呢、啊，比如说取权力导演，他不是最近要上演《美丽台湾》吗？他拍了很多 3D 的影片来记录台湾，他是用人的眼睛把珊瑚这样整个放大，好像让你好像身临其境，或者是说他去拍紫蝶，然后蝴蝶，他拍了三年才拍成功哈。12月22号的时候，不是12月22号是要正式上映啊。那他已经筹备了10年，可是呢，他在其中有一个用 3D 动画得奖，而他得奖那一年是跟李安一起得奖的。那他有一张机票，可是台湾没有任何人报道，然后呢，我们的文化部也没有什么报道。那有一张机票，按照我们国家的标准是应该要文化部要是要补助他的，那下面的职员也愿意补助他，可是因为在当地，我记得是 Cannes 吧，坎城影展哈，还是威尼斯影展，我忘记了，忘记是哪一个影展。然后在那个影展里头呢，给了他一个名称哈，就是曲全力导演，这是 Taiwan， 后面台湾，然后后面括号 China。对他来说，他觉得那是 Republic of China。可是呢，我们的文化部就说，你一定要去韩抗议，我才可以补助你机票钱。请注意啊，其实当一个台湾的导演，他可以入围这种大奖，我们的文化部就应该主动联络他。第一，我补助你机票；第二，你需要我们驻外单位做什么？因为我们有很多欧洲的文化中心的人员，他可以在当地的媒体帮你做很多 promotion 跟公关。And they did nothing， 他们没有做什么事情。而他回来以后，他申请一个补助，职员愿意帮他。可是那个职员说，如果我现在就给你这个机票的补助，他不是违法问题，他觉得他会被乡民骂死，会被网络的乡民骂惨，然后他如果不小心被某几家报纸登出来，而那家报纸是专门在抓这些包的，他就可能会害到他们的部长，所以部长是不知情的。所以在这个情况里头，由于太多事情，他就觉得不能给予补助，就要求曲全力去抗议。而曲全力跟他说，啊，跟他两三万钱，我这几年哈，把我的房屋都拿去，他把房子拿去抵押来拍这些片子，我这钱都不要，我给你剩两三万块钱，还有写信去抗议，刷刷给我，不要理这个，我拍的叫做台湾，你们怎么这么啰嗦这样。所以他就觉得是啊，我不要你这个钱哈。那后来他现在拍了这个电影后，就有很多人去访问他了哈，那就把他比照成齐柏林嘛，就说听说你抵押你的房子，他说台湾不要这么悲情啊，钱都不剩下，钱也不算什么。好，我爸爸就是个老兵啊，我妈妈就是这样啊，我们家里本来就没什么钱，我生下来的时候，我爸爸是一个船员，然后呢，他就突然在远航渔船上面，他是一个远洋渔船的船员，他就突然在船上得了渐冻人症。然后从此就不行了，然后他妈妈当时怀孕了他，所以他就被他的祖母认为他是不祥之物。在那个年代，他们那么贫困的眷村小家庭生下来的时候，他妈妈生他，还有眷村里头的闲言闲语说，这真的是他爸爸的孩子吗？接着从他生下来到他长大的过程中，没有一张父亲的照片，因为他父亲一直卧床，他妈妈很辛苦。然后他祖母呢，在他生出来哇哇大哭的时候，想办法想把他的手跟脚折断，然后让他死。医生说，你不可以做这个事情，你不可以对一个小孩做这个事，然后他才活下来。那后来他就很开心的一直长大，一直维持一个笑容这样子啊。那一直等到他后来自己又长了脑瘤，因为他后来就拍广告片就赚了一些钱，然后就得了脑瘤。得了脑瘤，他是长在
某些靠近脑干的地方，他看尽了各个名医，每个人都跟他说你只剩下六个月。后来有个人跟他说真正的名医在荣总，他去荣总找了一个外科医生叫陈敏秀，陈敏秀说这可以开刀，而他是一个导演，为了不要影响他的这个整个视觉呢，就把他从这里开，但是呢开了以后就会影响他的颅面神经，所以他一笑起来就变成嘴歪脸斜，然后大家觉得哎呦好恐怖，他就再也不笑，后面发现他不会笑了，所以因此他去拍这个美丽台湾的时候，他认为力就是力量的力，是他看到所有大自然的美给了他力量，所以就是台湾不要这么悲情啦、啊。我不过哈、哦、就是一个广告公司跟电影制作公司，然后呢我这个公司呢分成两个部门，一个叫不动产部门，一个叫制作部门，我现在是把我的不动产部门的资产转到制作部门，他就是用这种态度嘛哈。所以你刚刚讲说要教育公部门的人，我觉得我过去看好多台湾可以进步的例子来自于你们年轻人，来自于小朋友，像台北市开始做到亚洲很惊艳的一件事情叫做垃圾不落地，其实刚开始推行这个政策啊，骂死了，因为那些太太都得妈妈都得回来，爸爸得赶回来，八点七点倒垃圾，那个时候的台北市市长是马英九，他被骂得满头天，他的民调大概在一个月之内掉了 20% 20%。后来这个政策是怎么成功的？小朋友就不知道是谁就想出一个主意，我们去学校宣传看看，说不定一些小朋友可以回去教育他父母亲。于是呢就在学校宣传，告诉他们说如果你把垃圾没有不落地，不是现在这种方式，而是到处到处丢，它会长多少蚊子，长多少虫，会有登革热，会有什么什么什么病，会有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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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如果有不小心旁边有流浪猫、有流浪狗吃了怎么样？他们就在除了上课之外，还做了一个动画，还过了各种东西。所有的小朋友都看完了，大概学校大概教育了，他们说只有半年呢。结果回家，他们发现他妈妈乱丢垃圾，他就骂他说：“你是个没有水准的人，你是一个很没有教养的人，我不承认你是我妈妈。”你这个爸爸是很差劲的人，你是台湾的败类，这样子啊，就这样骂几下以后，不到半年，台北市垃圾不落地，完全成功 ，no complaints 这样子。所以其实你们年轻的小朋友，你们其实要了解，这个世界上现在有权力的人是你们，你们整天上网，这些老一辈的人不会上网。他也搞不清楚，其实你们可能只是我们这，比如我们这里可能有将近100个人吧。你们这100个人，假设100个 Facebook， 100个 follower， 100乘100是多少？10000，对不对？好，那你们假设叫你所有的 follower 一起发一个信函，去骂一个文化部的人，一家接着去攻，哦，我被网民围攻。然后呢，接着媒体就写说他毁誉参半，他就什么事都不敢做。如果你们这100个人合起来呢，都做一件说去称赞对方的事情，他就觉得哦，这么多人支持我，他就有勇气做。是你们今天这些熟悉网络操作的人在决策舆论的方向，决策政府的态度，当你们不负责任，这个世界就垮了。那我告诉你们，这世界垮了的问题在哪里？垮的是垮不到老人，人家公务人员有薪水拿，总统也有啊，立委也有啊，老板可以去外面投资啊，赚到钱的人就算不能再赚钱，人家钱也赚完了，倒霉的是年轻人，你懂吗，李如？然后我觉得有一件事情哈，美国矽谷还是热烈，刚好像我们在对谈之前还在放矽谷 MIT 的那个更多新的发展。美国我觉得它是这样子，就是想去创造自己的梦想跟机会的人，你持续的去创造梦想跟机会，但是创造梦想跟机会的人不要去被我现在总统是不是川普，是不是奥巴马去干预，因为你的目标是在改变全世界人的生活，而不只是在改变台湾。我觉得大家应该有这个宏图的气势这样子。那我曾经播过有一个台大电影系毕业，后来在 MIT 毕业，然后之后呢，他不是年底的时候，哎，请你们去买他的那个音乐游戏，就是他把编曲变成那个音乐游戏，一个小节一个小节。我曾经介绍过他啊，那他的名字叫李悟熙哈。
那我问他说，哎，川普不是不同意你们这些外国人在这里留下来，你怎么可以留下来？因为他已经博士毕业了嘛。他说川普比我笨啊，你们听到没有？川普比我笨啊，他只有不要你留下来被雇佣，我就找我老婆跟我同学几个人合资成立一个公司，他认为我是 hire America， 其实我是 hire myself 这样子哈，他就是创业。那创业不，外国人是可以创业的 ，OK， 本国人、外国人都可以创业。创业了以后呢，你有一部分的投资，他认为你这个公司呢是 hire America， 其实他们有 hire 半个 America， 还有 hire 一个 America 来帮他扫地啦，这样子哈，其他都是他们这几个外国学生这样子啊。然后他就做了这个音乐的 game 啊，然后他讲了一句话。我就说你会觉得你要留在美国，还是你想要回台湾，还是你会觉得中国大陆现在的市场是 game 是？他就说他不去，他不支持任何一个地方。他说我不去没有 copyright 保护的地方，这第一个。第二，我是世界公民。他就觉得我们这一代的年轻人，他自己跟我这样讲，当他到了麻省理工学院，到了美国，他就知道说科技如何在改变这个世界。他做了很多东西改变世界，跨语言跨领域的人，所以他会觉得说我是世界公民，这是活在 AI 时代里头一个很重要的，你是人机合一。可是我们现在去寻找十九世纪十八世纪的民族主义，我觉得是一件很奇怪的事，你的感觉呢？跟大家分享一下，2008年的时候，那时候2007年，那时候新加坡政府希望帮我们整间公司搬过去，所有人可以入籍成为新加坡公民。后来，我们也做了梦想馆之后，我也谢谢梦想馆这个机会，有两个大陆的集团要来买我们，然后他出价是6000万人民币。然后后来我还是都没有答应。那我觉得有一件事情哦，就我先讲对钱这件事情，我为什么会这样讲？我相信为什么我刚刚去谈钱跟时间这件事情，因为我觉得现在整体的氛围大家都单立在一个非理性的一个状态去谈这些事情。那我觉得有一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在 AI 就是要把自己世界公民化、公共化这件事情。你可能不隶属在某一个财团，你可能是每个财团都是来支撑你的创意跟创作的动能。那其实AI 的世界其实是未来我们期待它的乌托邦是共享的。那我觉得这个才是一个更对于人类文明更前进的一个更好的一个可能。对，不然 AI 真的很有可能变成Together lonely 这样子的一个世界，对。但你为什么没有答应呢？你刚刚没讲啊。哦，没有答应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我觉得有一件事情哦，当资本进来的时候，他就期待你为他赚更多。然后我当然知道这一点道一点点的道理这样子。那当时我都已经觉得已经身心无法负荷了。我觉得我还是好好做我自己开心快乐的事情，我不觉得我现在需要巨大资本去扩张自己 的事业规模。那你用比如说新加坡公民这件事情，我有倒是有一点后悔。有一件事情是我觉得不是因为要成为新加坡公民，跟文倩姐分享个例子，那如果因为文倩姐的朋友很多，可以帮我们去做一个申诉的可能性。为什么我想变成新加坡公民？现在有点后悔，因为新加坡对各国的有能力、有才能的人是非常欢迎的。我们公司有美国人来应征，有新加坡人来应征，有泰国人来应征，然后。我们的那个叫什么？那个我就请我们行政去问移民署。哇，他们要负担一堆税，他们我想找很好的人才从国外找过来，他是被整个重重关卡卡住的。那
所以这个是为什么当时没有去新加坡，我觉得很后悔，因为我觉得他是一个自由流动的人才库这样子。哇，这是事实。我请问你们一件事情，我想问我们现场的同学啊，其实我有时候想挑战一下大家观念啦。我们说生活在 AI 中，那前面几次张家渊、广达的技术长，或是林依晨，那或者是上次我们来讲的 School of Life， 那等于是让大家认识这个 Alan de Porton 所创的学校，他就是告诉你，其实在任何时代，从雅典时代一直到现在为止，人类所面临的快乐的问题，在 AI 时代你如何快乐 loneliness， 你如何享受你的 loneliness 跟解决你的 loneliness。 那今天黄一如他自己本身是 doing， 他本身就是在 AI 领域里头非常杰出的跳跨领域然后跟各种人合作的啊。那我们其实谈了很多，我想挑战大家一个观念哈，我其实想挑战你，你自己本身觉得你是一个开放心灵的人，请举手好吗？你认为你是一个开放心灵的人，请举手可以吗？只有他举手，还有谁？你认为你是开放的人？好，你认为你是一个封闭的人？哎，这认识自己很重要。他讲大数据，你认为你是一个封闭的人，请举手。有一位。那大多数的人是既不想表达你是开放，也不把想要封闭，也可能是还不知道我所谓的封闭或是开放的定义是什么。我常常问你一个问题，我常常问别人一个问题，像台湾大学是台湾现在最好的大学，虽然它在全世界常常排名在100名以外哈。嗯，我念台大的时候好像台大全世界还排名二三十名这样。 OK，那这也呈现出台湾教育品质的滑落了哈。那我常常问人家一件事，我如果到中国大陆去的话，他们常常现在觉得自己是大国嘛，我就挑战他一个问题，你是大国还是新加坡是大国？哪一个是大国？你们认为新加坡是大国的举手，认为中国是大国的举手，多数的人。可是如果从一个观点来讲，新加坡是大国，我就在现场是在北京嘛，好，那我就在我们就清华大学，我就问他，你们可以接受缅甸人来做你的校长吗？你可以吗？你可以接受你的系主任是印度，我们还称人家叫阿三，好，你可以接受印度阿三人做你的系主任吗？你可以接受你的文学院的院长，或是理工学院的院长，或是医学院的院长是罗马尼亚来的人吗？你可以接受你的计算机电子工程系里头有三分之二的教授是印度人跟韩国人吗？你可以接受吗？让我告诉各位，新加坡的国立大学他的教授是非常国际化，然后美国麻省理工学院我最想去，他的校长是委内瑞拉人，委内瑞拉跟美国是关系是对立的，他也不是第二代，他是第一代哦，他可以变成麻省理工学院的校长。开放式课程的副总裁是印度人，他也是第一代，这我上次讲过。他的 Media Lab 我们刚刚有播放的那个人是日本人。这个学校里头我访问过他最重要的人工智慧中心的三个主任，第一个是澳洲人，第一个是华，第二个是我访问叫舒维都是华裔，后来再归入美国籍，第三个是罗马尼亚，后来再归入美国籍。只有这种国家叫做大国。大国不是你的国家很大，人口很多，否则的话印度也是大国。中国在十九世纪人口就很多，二十世纪人口也很多，饥荒战争它叫大国吗？它是世界上当时最贫穷的国家之一哈。所以我刚才讲的开放跟封闭，你们回去好好想，你们可以接受，你们可不可以接受我们的教育部长他脑袋很 open minded， 他是个外国人，你可以接受吗？可以接受举手好吗？
你看我说服了所有人，因为我们现在教育部长实在太不怎么样了。可以接受我们的总统是很会管理的人，假设我们从全世界来找过去最会管理的人，我乱讲了，比如说克林顿总统，你可以接受来做我们台湾的总统吗？你可以接受吗？你可以接受吗？可以接受的人举手。哦，也可以哈。我看我们亚大的学生是很 open-minded 哈，谢谢大家，因为他们很多人下课时间到了，因为他们要去赶去赶别的课。我们特别谢谢黄一如，好不好？谢谢他。谢谢大家。谢谢。好，非常感谢两位老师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讲。今天的文茜讲座到这边告一个段落，请离开的同学记得自己手边的东西有没有带走。